你知道吗？雪鸮是北方最大的猫头鹰之一，也是极北猎者。翼展可超过 1.5 公尺，体型接近小型鹰，却能无声飞行。在极地，夏天没有夜晚，雪鸮选择白天出击。白色羽毛不是为了好看，而是学问中的完美伪装。主食鼠类一年能吃掉上千只，它的存在稳定整个北方生态。羽色越白，通常代表越成熟的雄鸟。在极北能活下来的，才有资格被称为猎者。